我应该不会介意。我觉得吧，喜欢一个人就会接受他所有吧，应该不会介意的。不会，啥我都不介意。我不介意啊，因为我喜欢他。如果有的话，我也不会去推行他，因为毕竟睡得那么熟嘛。没有女朋友。会吧？应该，我觉得应该也没有什么。不会啊，男生还打呢，更别说女生了，不介意的，没什么的。我睡得比较少，不介意啊，我睡眠挺好的。我会把他叫醒。然后呢，就叫醒就行了。然后对，我会告诉他，你打呼噜了。不会。怎么说？他打他的，我睡我的嘛。不影响对吗？我也打呀。偶尔会介意吧？为什么呀？因为这个东西有时候真的很吵，但是这个东西也没有办法，因为他自己是养成的习惯嘛，对不对？人不可能是完整的，就得慢慢习惯，慢慢适应，对吧？对。很介意。怎么说？因为我自己不喜欢这样，我自己不是这样的，我也不喜欢别人这样。其实我觉得这根本就不是问题啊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喜欢他呀，他的一切毛病我都可以容忍他。关注我去街访，看更多精彩视频。